谢谢。都下去。 殿下，都是朕的错，臣就应该听殿下的，今年。父妃，好好考。殿下，你这是？好好考。 殿下刚才，带云笼雁，浙江潮，人有迷魂犹待招。大人，终于要别离了吗？ 卢尚书走，齐望留下。除非如此，李百周是不会放过老师，也不会放过我的。在老师平安离京之前，先不要管他的事了。这事疑点还真不少啊。搞成这样，已经没有办法再接着查下去了。最后只能把所有的罪名都推到那个老厉身上去。现在投鼠忌器的人是我。 真没想到李百周竟然还留了这么一手，不愧是降过兵的人啊，布阵布的考场上去了。殿下在想什么？从许昌平号房里搜出来的答卷，只有一份吧？是。殿下在想什么？走吧。 真没想到安平伯能提前回京。哎呀，附身的油水都已经刮干净了，我还留在那个鬼地方干什么呀？还是赶快回来看看我家大王。<笑>外公的鱼我和贵妃都已经吃过了。哎，中书令一样有份儿，有份儿。<笑>这次那三个学生。 非得安平伯的雄才呀，否则根本不可能这么顺利的就拿下来。毕竟是读书人嘛，麻烦多。<笑>看来我家大王，你尾声那条玉带的日子也不远了。哎，<笑>说实话，这次多亏了许贡士。
原只有一个不情之请。赵王，多谢你。小人能为九柱做的也只有这些了。你安心去吧。小人到了地下已经告诉九柱，相公已经长大成人了。相公，前路艰险，你要多保重啊，请多保重啊。叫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起床啊，哥哥！哥哥，文静，去。三郎起床啦！三郎，起床了。文静，掖他鼻子。逮住！哥哥。已经卯时了，起床了！我晨曦晚了睡一回冷觉，今天没有早朝。哎呀，不滚啊！可是今天放榜啊！又熬夜了，预备庭是吗？哥哥辛苦了，请享用吧。好香啊！夏一博今天可真神勇，这得有50分了吧？每次不是。不吃吗？昨夜没睡好啊。殿下昨晚秉烛习射呢，快到清明了。哦，又要到石柳宴了。去年射柳，赢的就是齐王吧？这还有，现在才想起抱佛脚，实在是太……老乱丢什么？这么早过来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妈，看榜去啊！你买提名录啊！臣等不及呀、啊。那等不及，让内臣去替你看，你拿走。臣要自己去。那你去啊。臣不敢自己去呀、啊，万一落了呢？身边连个安慰的人都没有。贾一博。
本科主考换成何道然了吧？我不去。哥哥，今天开榜，听说女眷们都会去看，我也想去。我也想去。不许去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经历不比地方，你一个女孩子瞎跑什么呀？再说了，爹爹过两天就回来了，他要知道你在刑部的事，看他怎么骂你。爹爹才不会骂我呢。我不是女孩子，我可以去吗？来，嗯。对了，阿西，那天跟你待在一起的人到底是谁啊？说了我不知道。你今天这么着急想出去，莫非……哎呀，哥哥乱说什么？这样，你和姐姐在家待着，哥哥给你们俩买糖吃。我不要了，我不要吃这个了，我要吃糖。嗯，我还没吃完呢，阿西。阿西，姐，阿西，你等等我。殿下当真不去？不去。那臣。就只好找陆文捧一道去了。真可惜呀，这京中的女眷都会去看榜，家眷就更会去了吧。这么热闹的事情。等等。三郎，怎么样？三年以后，三年以后一定会中的。我就从翰林院毕业了。来，好好看看，第二列第九个顾逢恩，那三个流光溢彩的大字，眼花了才会冒金光呢，还流光溢彩。哎，三郎，等以后我入了仕，一定会好好辅佐你的。嗯，好好。少兄，过誉。到时候，你要有什么过失的话，别怪我不念今日的情分，我会像古往今来的名臣一样，差旨面赐。不要顾念，面赐就好。哎，你干嘛去？来来来，快快过来。过来，哎，还有啊，到时候你一定得把我名字给改了。改名那不行，那得舅舅同意。纨绔不饿死，如鹳多误身啊！冯恩，冯恩，怎么听怎么像白吃国家饭的愚臣。我不管，我就要改成程如。离我远点儿，你这进士有加级记录啊，那么多人中的，哪有像你这副样子的？我中的就是跟他们不一样，我中的就是比他们都值钱。白吃我萧家饭，就真的那么丢脸？不过话说在前头啊，将来你要是让我下不来台，我一定旧事重提。他呢？
他脚趾头拿笔都能中，谁管他呀？不是，我说的是他的那个，那个。他妹妹啊，没来啊？那你大早上让我过来干嘛？我打听了，他说他妹妹今天有别的事情。你在看我上榜吗？顾逢恩，我不是你看我上榜不行吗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抽死你！我站住！偏不！不要重压，这是蝴蝶装，小心从中间裂开的。哎，那是旋风装，树叶已经粘连了，轻点翻。我来吧。是。大人也是，都要回家了，还张罗晒什么书？昨天碰到你哥哥，说了一嘴。他倒是记下了。尚书大人到家时，正赶上梅雨季吧？那今年就晒不成了。只是这京城太阳虽好，风也不小呢。快，去拿几个屏风来挡挡吧。今天开榜。你不去看哥哥，倒耗在这里陪我。他不许我去。文熙啊，还情愿陪着夫人呢。那是为什么呀？他怕落了，我笑话他吧。自谦太过就是自傲，会惹人嫌的。你哥哥怎么会落呢？我就说李兄能上榜。哎，落了！哎，落了！落了！哎，落了！落了！公子名字不在榜上，看清楚了吗？啊！张少云、龚长章、克少击球、美竹微云，就是那漂亮的竹子。我刚刚看了三遍，头一个字和尚的倒不少，打第二个字起就对不上了。哎，取笑你家公子是吧？脸上贴金了啊！你就成佛了，再给我看遍去。张少云，张路正家那个，就是他。这大傻子能中的话，谁他能中啊？这不是刑部尚书的衙内吗？张衙内要上了榜，才真叫人疑心走了题吧？陆兄，这一科还真是一波三折呀。可再怎么侵略如火，你的大名照样是不动如山。是，就凭这个，我们就是大喜的福气。是是，恭喜陆兄，恭喜陆兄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少说两句吧。我又没有说错。他要真上了榜，这个榜单的名声可都要坏透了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啊，哼，是谁？舌头上长出了牙，给我站出来！公子，是陆文普，他的嘴刚刚动了，我亲眼看见。可恶，可恨！他爹就跟我爹过意不去，他还要跟我过意不去。哼！你，陆兄，哎呀，陆兄，陆兄，哎呀，作为艺人，张陆正人品堪商榷，可也算是个干练之人，怎么会养出个这样的儿子来？天地造物，也有不测的时候。哎呀，快来看，快来看啊！哎呀，岸上的张衙内，水里的陆衙内，这二位的尊大人虽说都是卢尚书的门生，可在朝堂上却势同平等。当年卢英也是让张陆正从背后推了一把，落得个五年外放，现在刚刚回京。哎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哎呀，我叫你背后说我。啊，哎呀，这下舒服了吧？啊，哈哈，哎，你，多谢阁下，怎么那么严肃？哎，你敢打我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他是我的人，你想要泡到停市吗？留心身后！哎哎哎哎哎哎哎，顾兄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把我拉回去，要是放得过去，我可能让你几分钟。
现在我可不怕你了。你知道我未来姐夫谁吗？你姐夫是谁？关我什么事儿？哼，我未来姐夫就是太子殿下。什么？去去去！顾兄，这么算的话，你我也算沾亲带故。你说你啊，不帮我，你反倒帮这个东西？放肆！谁是那个？张少云，在朝传谣，你不怕掉脑袋吗？你？哼，我还真不怕。知道谁告诉我的吗？你怎么不说是天子啊？哎呦，还真不是天子，告诉你，是你们家令尊大人。武德猴，我，哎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给我抓住他？怎么了？让开！站住！站住！快点把我拉上去！站住！让张氏女成太子妃，这是武德侯的意思啊。张禄正的两个女公子年已标眉，接到了带字的年纪。卢尚书知道下官是武德侯的门生，这事他就先说给了我。省部里头只剩总司法的刑部还没有落在李百州的掌心里，张禄正在倒戈的话，这六卿可就都成了权相的私人了。殿下的处境如持累卵而作威臣，这话不算下官危言耸听吧？这就是我召回陆子华的原因。我一直防着有这么一天，他在外面历练多年，想必应该更加稳重，希望他能够负重前行，他日成为清流的领袖。婚姻是大事，天家有起，所以下官才来找卢尚书。卢尚书和我们不同，有东宫保父的身份，又是张禄正的座主，由卢尚书来举荐的话，胜算也会更大一些。让张侍女成太子妃，简直岂有此理。他就是个白痴，信口乱说，殿下跟他计较什么呀？张禄正也是老师的门生，我要问问老师去。哎，陛下如果知道殿下再来私会卢尚书，所以才走后门啊？太失礼了呀！是哪门子礼啊？老师家里又没有女眷。哎哎！
利弊端直，储备连方，妾乱投粗服，不敢面君王。奉上陛下不识其长，记得令尊不大会说官话，入世你倒是比他适合。殿下，这是在夸赞妾吗？你的脸皮也比令尊适合。妾先告退了。哎，别走啊，你要是介意的话，我不越雷池。今天开榜，怎不去看你哥哥？他不让妾去。为什么？这画是你画的吗？是妾着笔，幸得殿下墨宝加持。殿下怎么只写了两句诗？有些事，有些人，有些情分，无以为继。殿下，其实我确实没有诗才，你若有余力，就代我补全了吧。妾不敢虚雕，文辞也是，书道也是。殿下，这种书道的名字叫做……不对啊，好像弄反了，应该是我问你答。记得上次见到这幅画的时候，我就想问问你。是。这画是你随陆御史在蜀中任上的时候画的吗？是。落笔的时候就开始思念这画上的山河了吗？是，因为知道终将要离开。殿下是怎么知道的？其实人也是一样啊，有的人就算就在眼前，也还是会思念的吧。殿下，让张氏女成太子妃，这个不可。为什么？太子是未来的国君，太子妃之父便是翌日的国丈。张路正有能无德，老夫给他四字的考评：人尽可君。倘若他居此位，太子殿下即便可得一席安寝，也无异于饮鸩止渴。卢尚书召陆子华回京，不光是想他领袖清流吧？
他的女公子也到了带字的年纪了，一样的门生卢尚书就是不肯与陆君沾，也怪不得张陆正总是怨您偏心呢。对于我的学生，我是偏心，但不是陆子华。是另外一个。却在那里明白了，看着这样的山河，不必登仙，一个人的胸怀也可以无边宽广，不生羽翼也可以无限自由。这么美的江山，我真想亲眼看看。就算是殿下，也会这么想吗？因为是殿下，才会这么想吗？我真的很羡慕你，我去过最远的地方，就是春明门外的行宫。却在离开的时候也感到很遗憾，但是家父告诉妾，年深日久，地厚天高，若是有缘，终有再见之日。殿下也是一样，只要怀着这份心愿，以后一定可以见到的。
哎，还去问陆尚书吗？不用了，不是他，还会有谁呢？